你好，我的姓氏是 Mercado，我叫 Gael，我是菲律宾人，我今年20岁了，我是一名导兴师，我喜欢吃海鲜，我不喜欢蔬菜，我的手机号码是0945831991。我喜欢在场我的手，和玩网络游戏。我喜欢睡觉，我是休息开始。我喜欢日落的晒是生冰淇淋。我喜欢在生活的晒着晒个海滩。我喜欢在夜里的喜欢有的事。我每天听音乐，我每天走路，我每天喝咖啡，我每天做饭，我每天看电影。